花1年的时间来做一张纸，这就是4大发明之一造纸术中的白棉纸。纸质绵软，纸破丝连，指纹扯断如棉丝。而想要做出棉纸，就得先扒一些生长了3年以上的构树皮。树皮中的韧皮纤维是造纸环节中不可或缺的原料。蔡伦改进的造纸术用到的就是这种构树皮。苏轼的《右老处》中曾说过：“夫为蔡侯子，子路同君路”，说的就是构树。去掉黑绿色的表皮后，还要将构皮撕成条状，然后再加入石灰，浸泡3个月。直到树皮彻底变软，就可以洗料煮料了。在古代，白棉纸的应用非常广泛。世界上最早的纸币交子，就是用构树皮做的纸来印制。清洗掉石灰后，还要再蒸煮2天，这样才能将皮料纤维中的果胶和木质素完全去除。蒸煮后的树皮纤维会变得松软，然后再淋晒8个月以上。华夏殷商时期发明了文字，用甲骨作为书写的材料。到了春秋时期，改用竹片和绢帛，但一片木牍、竹简始终抄写不了多少字。古人常说学富5车，说的就是几部经典的简牍，需要用5部车子才能完全装完。古代能学习知识的也只有贵族和官僚子弟。明初学者宋濂曾写了一篇赠序，讲述自己读书的艰苦。如今每个人耳熟能详的宋东阳马生序，就是曾经寒门学子求学的真实写照。现在用水冲泡草木灰，过滤干净后就能得到含碱的碱液。将碱水和纸料一起蒸煮，小火蒸上3天3夜。然后再挑选出黑皮和刺皮。纸作为中国古代4大发明之一，与指南针、火药、印刷术一起给中国古代文化的繁荣提供了技术基础。纸的出现不仅结束了简牍繁复的历史，也给穷苦书生打开了通往仕途的一条康庄大道。现在只需要反复捶捣几千下，直到纸料变成浆糊状。捶的时间越长，做出来的纸才会细腻。捶完后就可以待洗了。然后再将纸浆放入纸槽中，用力搅拌，直到浆料完全打散。不过现在还不能抄纸，因为还缺少最重要的一步——做纸药。手工造纸需要用植物性胶料，将仙人掌捶捣捶烂。仙人掌的汁液不仅可以让浆料悬浮在上层，还可以调节滤水性，改善纸浆的上联性能，有利于纸液的分解，提高成纸率。等待过滤的时间里，可以将弄脏的衣服放进东芝纯平全纤洗烘套装里。典雅内敛、纯平全纤的外观设计，简约平整，与家居环境浑然一体。UFB 超微泡技术，泛黄的衣服亦能如新，遗忘在口袋的纸片也无碍，只需轻触屏幕，6维净卸镂烘即可启动，纸屑无影无踪，衣物清爽，心静自怡。现在将过滤好的纸药倒入纸槽中，搅拌均匀后就可以开始抄纸了。中国是世界上最早发明纸的国家。如果说孔子的功劳是将书籍从王宫搬到民间，纸则是将竹简上的文字传播四方。随着纸张的普及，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成为古代人的共识。纸作为一种文化用品，从官府下放到民间。到了近代，左思的《三都赋》因为写得好，曾一度造成了洛阳纸贵的现象。时至今日，
纸已不再是奢侈品，手机替代了书信，在历史的洪流下，活纸、皮纸、宣纸、连石纸这些记录历史的文化遗产，也在漫长的岁月里湮灭无声。好在还有一群年过半百的老人还在坚守，他们也有了一个新的名字——非遗。压完水后的纸还需要揭开晾晒，让其彻底干燥。至此，一张耗时1年的白棉纸就终于制成了。纸从它诞生的那一刻起，便书写着华夏文明的兴衰。它衔接着过去、现在和未来的民族记忆与文化传承，以史为镜，以纸为载，书写着又一篇繁荣富强、国泰民安的华夏盛世。